北京当局驱赶外来打工者等低端人口事件未了，又强推清理天际线行动，包括邓小平题字的一些牌匾、习近平光顾过的庆丰包子铺及很多具地标意义的标志均不能幸免。有文章指，北京拆招牌运动根本是以地方行政指令抵触国家法律的违法行为。还有网友奉北京越来越像平壤，港媒评论文章指，北京当局驱逐低端人口、整治天际线两大侵犯人权、财权的运动的背后，是中共高层权斗的延续，是支持或反对习近平新时代的博弈。11月27日，北京开始清理不符合管理规范的建筑物外墙招牌和广告牌，全市16区同时行动，计划到今年底要把全市27万块不合格的广告牌匾拆除。北京消息指，黄首都美丽的天际线的指令直接来自中共最高层，北京市委书记蔡奇实际上扮演执行者的角色。苹果日报10日报道称，该报记者电话约定采访对象在丰台某地标下见面，出租车到了却找不到地方，手机导航说目的地到了，后来才知标志招牌被拆了。我妈不是路痴，在北京迷路了，你妈晚回家，在路口都晕菜，他妈开导航也分不清东西南北，北京怎么突然不认识了。近日不少北京网民感慨，指当局做法令不少初来京者找不着北，分不清东南西北。北京工人忙于清拆商场的招牌，美联社、习近平曾光顾的庆丰包子铺以横额替代被拆去的招牌，邓小平题字不能幸免。苹果日报消息称，由于指令来自中共最高层，北京市当局的行动十分坚决且一刀切，不管是政府建筑还是私楼民宅，不管是国企还是几百年历史的老字号，只要不符标准就拆，包括毛泽东题字的光明日报社、邓小平题字的国家奥林匹克体育中心、中国国际广播电台、江泽民题字的解放军总医院及301医院，就连习近平帮衬过的庆丰包子铺等无疑幸免，统统拆除。但不少媒体报道，江泽民题字的解放军总医院及301医院没有被拆。苹果日报的报道说，半个月来北京到处吊车龙龙忙拆牌，首都一夜变样，情侣约会地标的西单君泰百货招牌不见了，只剩下一排排红色窟窿，汉光百货没了，只留下大白方块，知名饭馆护国寺小吃店拆牌后因担心食客找不到，店方临时在门口挂条幅便是西单庆丰包子铺素颜后，不少外地慕名而去的食客到处寻找。北京的行动惹民怨，人民日报7日发文指，城市治理要关注人心的起伏，像庆丰包子铺的招牌也被摘是否科学，大有打着习老大的招牌兴师问罪之势。北京国情专家胡金斗向苹果日报表示，北京当局的初衷是好的，但没有论证和征询民众意见，盲目行政，犯了城市管理的基本错误。12日苹果日报署名李平的评论文章表示，中国行政许可法第8条规定，行政机关不得擅自改变已经生效的行政许可，如果客观情况发生重大变化，为了公共利益的需要，可以变更或者撤回，但由此造成财产损失的，应当给予补偿。北京拆招牌运动既未见客观情况重大变化，又未见财产补偿，根本是以地方行政指令抵触国家法律的违法行为。舆论压力下，北京停拆招牌，民众急招令细改。自由亚洲电台12日报道称，周一11日网传一份上周六9日由北京海淀区城市管理委员会发出的紧急通知，表示要暂停拆除区内违规广告牌匾，已拆招牌的商户可以重新安装符合当局规格的招牌。
通知指北京市城市管理委员会于上周五8日召开会议，研究部署下一阶段集中清理违规招牌的专项工作。通知显示，暂停清理拆除主要考虑两个因素，一是由于冬季气温寒冷，大风及气候干燥，高空工作存在危险，而且着火风险较高；二是拆除招牌后造成群众识别困难，而重新启动时间另行通知。据《新京报》报道，该通知已经得到海淀区城市管理委员会相关工作人员证实，又指海淀区某城管队长亦证实已经收到该通知，并停止拆除违规广告牌匾工作，但是《新京报》的有关报道已在网上被删除。北京维权人士叶静环表示，政府朝令夕改的政策令人民难以适应，一时又拆招牌，一时又停止拆卸，而且说停工就停工，那原来被拆一半的招牌究竟是拆还是不拆，令到不少企业都很苦恼，而老百姓现在没有了大招牌认路，令到民众容易迷路。他批评当局做事没有周详考虑，往往受苦的都是老百姓。叶静环说，可是没想到这件事引起了极大的反感，老百姓在网络上的语言那个呼声非常大，有一些媒体都在发声这个舆论呀，然后做出这个决策人赶紧说停了停了，再给人家重新安上。网民奉北京越来越像平壤，这场由蔡奇主导的北京市进化城市空间打造美丽天际线大清拆行动，是据该市新修改的北京市牌匾标志设置管理规范实施。该文件共4章24条，对建筑物广告牌匾设置定出非常详尽的标准要求，堪称是国际大城市管理的奇葩。有网民讥讽，还是咱北京强，有帝王风范，越来越像平壤了。拆前领导人题字设高层全抖。北京市委书记蔡奇说，首都无小事，港媒苹果日报分析表示，这是说在北京发生的小事都可能引发严重的政治后果，相应地北京的大事一定有政治目的，拆招牌运动的政治目的绝不是所谓的整治天际线那妖简单，而可能是北京市奉习近平指令而为，或为讨好习近平而为。习近平今年2月及2014年2月视察北京时，重点都是北京的城市规划和形象。国务院住建部部长王蒙辉也曾公开表示，北京的规划编制工作是在习近平总书记亲自指导下完成的。有受关注的是，近日被拆除的牌匾中，既有名人题字的北京科技大学、护国寺小吃，更有前领导人的笔迹，包括毛泽东题写的中央美术学院、邓小平题写的中国国际广播电台、江泽民题写的中国农业大学等。因此，北京大规模的拆招牌运动被质疑是为掩盖清拆这些重点目标的手段，颇有文革破旧立新的意味。讽刺的是，习近平为树立清明形象而曾光顾的庆丰包子铺西单店招牌也被拆除，连中共喉舌人民日报也发表评论，借此质疑北京这场运动是否科学，是否太一刀切。虽有网民质疑，当局红脸白脸唱得挺好。文章分析，如果官媒的批评不是抽水，加上蔡奇部署清查低端人口时要自刀见红的内部讲话流出，海淀区突然停止清拆，那要驱逐低端人口、整治天际线两大侵犯人权、财权的运动，显然是中共高层全斗的延续，是支持或反对习近平新时代的博弈。阿波罗网灵异综合报道。